萨瓦迪卡，大家好。声音木这首作品呢，是我博士期间根据泰国的古典音乐怂怂散改编而成的。那么怂怂散这首作品呢，分为两个部分，第一个部分是声乐的吟唱，第二个部分是器乐的合奏。它是分别，比如说声乐的吟唱加器乐的合奏反复组成。那么我改编的这首作品呢，是根据器乐的合奏而改编成了一首古筝三重奏。那么下面由西安外事学院音乐表演的专业同学给大家演奏。真音是李景兰，真二是叶子玲，真三是张景如，碰铃是张意涵，鼓分别为徐丹丹和蔡婷，请大家欣赏。
拜。